我是妮娜。我想你现在一定在想，像我这样一个时尚的都会女子，拿着这么多给息，到底要干嘛呢？大家回答我啊！反正呢，我今天就是想要来亲手的 DIY 做一个我们家老班的小窝，做一个老班可以用，我自己也可以用的宠物窝边桌。平常娇生惯养惯了，木工还真的是第一次做，研究半天也不知道怎么做。我今天就找了一个很厉害的朋友，他跟我说呢，他可以教我用超省时省力又有效率的方法快速完成。那我们现在就找他吧。喂，老师好。好，我们话不多说，马上直接开工吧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先聊个天啊，叙叙旧，喝个茶嘛，不要这么快进入主题啊。你要跟我一起吃早餐吗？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次的窝边桌要怎么做呢？你喜欢怎么样的窝边桌？我跟你说，前阵子有在特力屋看到一个，这个还算 OK，蛮适合初学者。赖来的男朋友找你，你很烦，你不要偷看好不好？那我们来看一下你今天准备什么工具吧。好，B&D 工具，我准备超级齐全，对吧，老师？不过今天做这样子的东西，只需要一半的工具就好了。好，做木工的方法有很多种，有非常困难的，也有非常简单的。像你这种大咖，我们从最简单开始教。什么叫大咖？我这个叫做弱女子。我想问一下，因为像这种东西啊，如果就是没什么力气的人是可以做的吗？当然可以啊，你应该蛮大力的吧？我都很温柔。好，那我们来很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天所使用的工具。第一种炫技机。炫技机，超炫技的哦。线锯跟着线。线锯机。线跟它就像线一样，它可以能够锯出很多线条。哦，了解。好，那第二种磨切机，这不是熨斗啊。它打开的时候会有一种蛮舒服的震动。手放在那边是可以的。第三种就是克隆胶枪，这种东西很简单，把很多你想粘在一起的东西粘在一起。要粘什么？要粘在你想粘的地方。好，第四种就是大家所看到的震动电钻，这危险危险，要小心。有危险吗？最喜欢危险的这种东西，我们在老师，这种东西我们在潮认真频道有教过，震动电钻有很多种，品牌也很多种，那选你自己喜欢的就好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吧。我们现在来简单教大家怎么样装线锯机的刀片。那因为线锯机它启动的时候它是垂直式的移动，所以我们为了安全起见，怕你在安装刀片的时候呢去误触到你的按钮，所以在所有安装之前，请把你的电池都拆掉。所以拆掉之后，你在按的时候就会很安全。好，安全。对，好，那它这边有一个卡扣的设计，所以你的刀片的刀口记得要朝外面，然后往前推，这样子咚一下，用手去拉，确定安全呢，把它这个装上去，来测试一下。不管任何的厂牌，其实线锯机都是蛮建议初学者第一个去选购的木工工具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直接进行到线锯机的切割。好，首先线锯机的切割一开始，请戴好你的口罩跟护目镜。哇，这好帅哦！出来玩安全很重要，各位兄弟们做好安全措施。要戴套，要戴口罩。哦，要戴口罩。你在切割的时候可能会有喷溅物，有些东西会乱射啊，就是会射到身上。好了，好，开始切。那如果会晃的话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夹具，就用夹具把它两边夹在桌子上。那怎么切得很直啊？手抖怎么办？一个聪明的人做法呢，其实我们会把木板当成它依靠的支柱，你就能够靠着这个边边量好你要的距离之后，沿着它把它这两个夹在一起，你就能够靠着它切直线。是不是很简单？其实这个真的很轻哎，比想象中容易蛮多的。小朋友都可以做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把后面的洞慢慢把它切完吧。Yes！ 噔噔噔噔！各位看一下我亲手切的木板啊，而且我觉得这个机器呢，真的是比我想象轻很多哎，就女生操作也不会觉得很吃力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步。老师又据点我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用到宠物窝边桌第二种工具，它叫做震动起子。所以到第二个步骤呢，我们要把这个木板，好，很可爱的把它直接卡到你刚刚的卡槽里面，像这样子。然后所以要怎么样把它长期固定呢？让你家的小孩住在里面，屋顶不会崩塌下来呢？我们就是要用螺丝，然后跟用电钻把它钻出一个洞，然后把我们的木螺丝锁进去。然后先把你的钻尾换成木头钻尾，三爪夹头这个地方有看到？好，把它打开，好放进去，然后再把它锁起来，然后这样咚，这样子就好了。对，不要像老师傅一样，这样打，这样子齿轮箱可能会坏掉。老师傅想成老司机。等一下我们就很简单，在你的尖端的地方往下压，压完之后，其实你就正常的施力，然后旋转往下，这样就能够钻出个洞。你下面最好就是垫一个小木头，让它最后在施力的时候能够吃到另外一块你没有要用的木头了。那我怎么知道怎么样是钻到底的？感觉。讲的跟没讲一样。我来试一下手感。不小心发出奇怪的声音。怎么样？优秀。好，进行下一段。钻洞达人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把它合上来之后呢，你刚刚是不是有钻好一个洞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用木螺丝进去吧。
哎，出来了，你整我，没事没事，导演不要导演，他真的出来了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就是因为有这个十字螺丝口很难看嘛，所以这个时候他们就有附这个小木栓子。好，所以接下来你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当你切完的一些边边角角，上面会有木头刷刷的地方。于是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用磨砂机，它其实它的功能就跟砂纸一样，因为砂纸就是你要用手这样压着去，那这个就看这是什么手术？好，于是呢，我们现在进行到最后组装的部分，就是我们在做木工的时候，很常我们会用一些白胶或者是一些钛棒胶。那我们这一次呢，就是用热熔胶墙，其实它都是为了钢化固定，就绑上去之后呢，那你再把它锁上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就交给你了。所以我来锁是不是？当然啊，你的东西当然是你来锁，我帮你出一张纸。噔噔，噔噔，第一次做算还，那我们现在就找 model 来做吧。来，你刷，你赶进去去你的新家。他刚看着你2秒，耶！那我们今天终于完成了这个要给老班的宠物窝边桌。今天所有的工具呢，都是使用这个 GoPack 4合1组合包。这个东西呢，在特力屋的店内或网站都买得到哦。但是我本人还是要再次强调，其实工业工具有非常多种，从重工业到 DIY 五金到轻工业，其实有很多的种类跟很多品牌的工具。那大家就可以选择去适合自己的工具跟工作项目。还有最后一件事情非常重要，就是工业安全。所以我在操作工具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戴好口罩、戴好眼罩。那如果以上有什么相关的问题呢，或者是工业知识的问题，都可以到我们的频道去看。好像睡得很熟悉一样哦，宝贝。嘿嘿嘿嘿。